爱无可奈何，让我牵我。刚才是谁说水性好的？刚才在水里，手臂突然使不上力气了。谢谢你。我不忍心看你受伤。一瞬间，风吹过胸口，才发现你不在我怀中。10000年只是句形容，我懂。疼吗？忍着点啊。听过的人在心动以后，你会握着谁的手不放松？回忆的钟摇摆着我的伤痛。以前的以后，时间裂出一道缺口，让思念自由凝视你的举动。再也没有人像我把温柔写在眼中，望着你成一首反复的情歌。以前的以后，时间缝合一道伤口，2秒只能停留在爱着的时候。再不去计算太多，虚构出我们的时空，一切留在美好的那刻不走，爱是我的被动。鹏鹏，鹏鹏，鹏鹏。你快醒醒啊！你不是号称英俊潇洒、风流倜傥吗？你如果就这么死了，后宫的那些宫女们也都别活了。鹏鹏，危险！快走！快走！快走！鹏鹏，齐胜不仅设计害我，遇刺时他也冷眼旁观。九王却舍我救我，由此看来，九王才更值得信任。要是能逃过这一劫，九王的提议倒是可以考虑。关键是他要先醒过来呀。兄弟，你快醒醒吧！不管你是出于什么原因救我，但是今天你为兄弟我两肋插刀，这让我很感动。你要是能挺过这一次，今后我没准就和你穿一条裤子了。